哇！这应该是我看过最扯的。之前在北海道三国卡有看过类似的，但没有像今天这么扯。嗨，大家好，我是雷哥，今天是 G318 川藏线的第7天。昨天有尝试一下电竞饭店的夕阳，我自己感觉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想吐的感觉倒是没有了，但是起床之后头有点小晕晕的。等一下稍微起来调试一下，我相信这个晕晕的感觉就会慢慢消失。昨天真的是从晚上11点睡觉，然后闹钟1个小时定1个，到了半夜3点才把这6天所有的记忆卡手动给换完，传到第1个行动硬碟里面。从半夜3点开始，则是2个行动硬碟的档案对考，考的过程要4个小时，现在时间6点半，所以等一下7点档案就会考好了，刚好这个时间整理一下行李。之前在北海道每天都可以骑个14到16个小时，在现在高原的地带，一天骑个10个小时，感觉就是极限了。早上起不了床，晚上又不想夜骑，今天的路线应该会蛮困难的，要爬上海拔4600公尺的海子山，这一段还好。可是在我昨天查了资料，了解一下风向之后，我发现这条川藏线到了下午3点都会刮超强的逆风。如果要骑到巴塘的话，里程要骑到170公里。这样算是出发时间比较晚了。哇，在现在这么舒服的环境下，好想再住一个晚上。但是该做的都做了，天气也不错，也不要管这个小小的头晕了。等到翻过了海子山之后，就可以下坡到海拔比较低2500公尺的地方。2500公尺也是整条川藏线里面海拔算是比较低的了。愉快的时光结束了，接下来又要继续朝着雪山迈进哦。因为现在胃感觉不是很好，所以想说吃个包子馒头。豆浆里面有一只可爱的狗狗。吃完早餐，现在时间也7点40分了，太阳也全部都升起来，金光闪耀在礼堂。原本刚空无一人的街道，一到了这个时间，所有车辆都在行驶了。第一个目标要前往海子山，要爬坡90公里，是缓爬坡，爬升600公尺。我也不知道今天能不能赶到巴塘，感觉有点困难。高德地图预估我爬上海子山的时间是下午3点半。但是根据我的经验，通常都还要再加2到3个小时。骑在路上看到的自行车友也越来越少了，也可以看到每次早上出发的时候，都有人会拉车。要不要到巴塘？听了真的是有点心动啊！直接坐车 skip 掉这个海子山，到海拔比较低的巴塘，再去调整半天，哦，好爽！我也不知道，骑吧，先骑起来，加油啦！包子还是一样吃不完，2个打包带走。虽然现在头还有点晕晕胀胀的，但应该是没什么问题啦。接下来就是要开始一路爬坡。昨天进来的时候，因为下雨下冰雹，所以没办法飞空拍机去拍东城门。但是现在早上金光闪闪，世界高层礼堂的西城门就有办法飞个爽拍个爽咯。虽然有点舍不得，好想在礼堂这边再多休息一晚，但我们还是要前进。这么好的天气，不可能浪费，不可能搭车啦！出发了，加油，前往海子山 ，Go Go！海子山有整整90公里，所以前面都是这种平路，配上一点小缓坡。等到真的最后那几段几公里的时候，它才会变陡。但一样，今天熬人的就是这个逆风。上午吹的还是小的，下午吹的就会变成大逆风。前面2个包包的迎风面积太大了，踩起来效率就不是那么好。这我有带弹力绳啊，前面2个包包可以把它拆下来绑在后面。当然就先这样吧，已经踩习惯了。重要物品也全部都放在前面，看得到会比较安心。今天到高点海子山有整整90公里，沿途都属于毛雾大草原地带，比礼堂前更加的平坦广阔。
可以一眼望到天边。沿线除了正在兴建的川藏铁路以外，几乎没有突出地标。听说夏天在这里可以看到绿草连天，野花盛开，秋天则是草木金黄，冬日当然就是白雪覆盖。这次我骑的4月正好处于花草复苏的时期，感觉也挺好的。大规模的浅褐色以及高原上无法直视的超强曝光，让人有一种脱离日常、一种公路旅行的壮游感。根据前面几天高原上面骑车的经验，就是一开始状态都会还不错，可是一进到下午3点4点，体力被消耗的差不多的时候，就会一直频繁的停车。现在还没有需要停车的感觉，大家能够理解我的苦衷吗？明明是这么漂亮美丽的景色，可是我现在爬坡的过程中，我只想用360来录，因为平面相机拍起来漂亮，可是我要手举起来拍。会掉状态，会掉节奏。大家看到之前的影片，爬坡都是用360，下坡才会用平面。趁着早上状态好的时候，我们多推一些距离进度。我还是想到8堂啦，虽然我觉得到8堂，我靠，9点10点了。现在这个包子里面有肉，有油腻的味道，高原上面还是有一种恶心的感觉。从早上出发到现在10点钟了，为了爬坡热量，该吃的还是得吃，想办法咽下去，喝口水。今天气温就没有这么升温了，气温也只有6度，风一直在吹。刚刚其实只剩下鼻子跟嘴巴没有遮到了，但是被吹久了还是有点难受。再把这边挡一下遮一下吧。骑了26.5公里，距离海子山顶还有66公里，沿途就这样上上下下的啦。从礼堂出发，现在海拔高度也才4024。你这里可以休息啊。好的，谢谢。要感冒药的这里有这个矿泉水可以喝的。好，谢谢大哥，谢谢。你就是可以坐着休息啊。好，也可以这个地方留言，人家的不行好的，啊。你就休息。谢谢，谢谢大哥。好了，现在打算做一个之前从来没有尝试过，也完全没有经验的一个事情，就是我想要把前面2个包包分配一下。原本是前面2个左右2边，但是风阻太大了，今天要吹一整天，吃不消。现在还没有进到真正的爬坡嘞，沿途都是逆风，前面2个包吃的风阻太大了。试试看，现在感觉起来，其实摇晃的时候，后面的货架有点重心不稳，但是至少可以不要吃到逆风了。现在爬坡路况还不错，应该是不会有太大需要左右摇晃控车的情况，就让后面保持稳定，前面自由度比较高。试试看哦，还没有验证过。这次我会带这2条弹力绳，就是有想到有可能会有这样的情况，没想到还真的用上了。到拉萨吗？对，今天第7天成都出发。这上去就那个海子山一般下去，全是下坡，直接到巴塘县去。但距离很长，80公里啊，全是下坡嘛。哦，这过去60公里，海子60山公里差不多。谢谢，慢走啊。好。已经骑了7天前面重装的车，现在突然又变回在台湾正常公路骑乘的时候龙头摇晃的幅度。休息了有点久了，但是看到前面的大山大景，再加上刚刚暖暖的人情，精神又来了。好踩多了，屏风面积小了很多。前面2个袋子的迎风面积全部被塞到身体的后方了。刚刚原本速度只有7到8，现在速度回升到14左右。这一招我是预留给如果前货架出问题，那我可以用弹力绳，或者说我里面还有个绑带，改成用后背包的形式。没想到竟然会有为了逆风而使出这一招的一天，从来没有实战验证过。兄弟，去哪？拉萨，然后新疆，我去拉萨。拉萨就回去了吗？对的，今天有打算去到哪里？没有打算，去到哪里上哪里。
谢谢。我看随便买。铝合金新的，原本这2个包是背前面，也受不了风太大了。我是怕那个大车有时候逆风了，那个大车过来，对啊，吹过来逆向吹过来大风，然后旁边水沟盖，对，容易摇晃摔出去。旁边去了。这里是非常著名的毛雅大草原，非常的壮丽。在旁边的道路休养养护班也都会有一些简单的超市，有床可以过夜。可以休息，整趟骑下来都非常安心，人家也不跟你算钱。今天风太大了，要不是刚把前面2个包往后背，我还真的没有这个意志力可以爬上海子山，更别说下坡抵达8堂了。但大胆尝试，收获也很可观，速度提升了非常多，也省力了很多，也不用一直频繁的休息，进度也有在推了。谢谢。骑了多少天了？第7天，第7天，加油！好加油！谢谢，再见。谢谢大哥。前方就是毛雅草原，该背个空拍机了吧？在我左手边的是川上铁路，非常的困难的工程。听说2032年才有办法盖好，途中要跨越太多峡谷，难以施工的地带，沿线也可以看到中铁建设局，看起来是真的要搞起来，不是只是在图纸上面画线而已。毛雅之星服务站13公里，我是确实有点饿啦，但是吃正餐感觉会恶心，我就是想吃刚刚的压缩饼干，体积小，好消化。赞！怎么还没有一个可以靠车的地方呢？现在要飞空拍机比较没那么方便了，要拆弹力绳，绑回去的时候又要小心钩子，要有一定程度的拉紧，不然松脱了会卡后轮。风阻低是低，有效率，但是会影响到我的拍摄习惯。马鞍包改挂后面之后轻松了，真的不只有一点点。上坡双手的控车也简单省力多了，也终于意识到多出来的逆风风阻就是前一天害我骑到崩溃的元凶。凡事都要试试看啊，上坡速度慢可以试错，不合适再改回来就好。习惯之后拿东西飞空拍机也没有到真的很不方便。哇，一直骑车一直往前看，殊不知原来停车之后往后看的景色是这么的漂亮，这么的壮观。不是我不想飞空拍机，只是飞了返航的时间要很久。你往后飞是顺风，很漂亮没有错。可是等你飞机要回来的时候，就是大逆风。但大家感受一下现在这个景色。逛超市、杂货店是在骑车的过程中最疗愈的环节，可以吃点干粮以外的东西，譬如说冰淇淋、果冻之类的。因为体积重量大，而且会融化，所以不方便带着走。甜甜的，刚好可以滋润化解刚骑车逆风的枯燥。想了解当地地质的过去与现今，挖石头是最好的方式。至于想了解当地的人文与环境之间的互动，超市的品项、价格就是非常好的切入点。好了，现在我们抵达了河泥乡，还有一个轮胎可以坐舒舒服服的坐着。刚结账的时候我还有点愣了一下，压缩饼干3块，再加上一罐王老吉，只要人民币7块钱。刚吃起来的感觉蛮好吃的，是有在口味上面做折中取舍，不是像那种军粮应急求生，真的非常硬，煮都化不开那一种。自从我把包包往后移之后，骑起来舒服多了。刚买的果冻，热量267，而且我发现口味比日本的还淡淡淡的才好。如果真的甜到过头，或者说化学味道很多，我还怕拉肚子。5块钱人民币，物超所值。像这种小包装吃起来的就蛮方便，骑车肚子饿的时候来个1-2片这样，热量也爆干高，只有骑车的时候可以开心吃。来到西藏高原骑车一定要戴墨镜，现在我戴墨镜，看起来的景色才是正常的。脱下墨镜往前一看，闪瞎狗眼，没有雪没有水的反光，就是单纯这个超强的紫外线，直接把眼前的景色照的白茫茫一片。其实昨天就该戴了，但是逆风爬坡，所以我都是一直低着头。今天少了一大部分的风阻之后，也有一些余力，想要抬头看景色，才知道哇，前前后后这么漂亮。
看一下现在的强风的程度。我现在时速10公里，好，我现在停脚不踩，现在是负2%的坡，现在基本上就要停了，下坡溜都溜不动。还要用脚踩，大家都有在骑一日北高，想象一下，我现在在骑一日高北。八塘线姐妹湖在32公里，我猜我骑到山顶大约是下午6点，距离真正完全天黑还有2个小时，看看有没有办法顺利在日落前，在那边飞个空拍吧。不能一次吃啊，这么大一块，一定要分块吃。芝麻口味的，感觉起来，我觉得第一次吃的麦芽糖口味比较好吃，但我觉得都不错，很适合爬坡的时候吃一口。热量密度也高啦，平常在家绝对不要吃这种东西。就是骑车旅行，不是训练竞赛的时候，可以吃这个压缩饼干，保命维持的久。就觉得奇怪了，都骑到第7天了，这种开法怎么可能会没有事情？逆向盲弯按喇叭加速，这种开法早晚会出事。也不要说早晚啊，现在时间下午2点37分，连中午都会有事了。崇尚快干，笃行实干，不畏苦干，善谋巧干。虽然我快干不起来，实干也有点累，心累了。不畏苦干倒是真的，但今天的重点就是善谋巧干。如果我现在的货架包还是放在前面，哦，早就在这边沙漠定干了不知道多少次了，骑不动，根本移动不了。直接过吗？过，谢谢。その後に書いて。眼前的雾气不太妙，现在也开始飘雨了，但也没有什么我可以选择的余地，只能继续前进下去。不管如何，今天也一定要翻过海子山，到不了八塘无所谓。中间下坡到一半还有一个得错，下坡30公里就有了。根据气候预报，也是这种一阵一阵的，可能会下大，但是就一个瞬间，真的下大了，还有一件雨衣可以防风防寒。这些雪还好，就是看着惊悚，拨一拨就掉了，身体也不会湿，雨量没有到很大。如果是在北海道，我一点都不会怕，但现在是在海拔4350的高原，重要的是把身体的状态顾好，不要让你在爬坡过程中流汗，也不要让自己冷到。从礼堂到海子山里程90公里，应该快要准备进入爬坡段了。就是喜欢这一种看似惊悚，实则是送素材的小下雨、小打小闹。前方的山天边也放晴了，等一下过了海子山之后，马上就是姐妹湖，这样的风势雨势飞空拍机也绝对不是问题。先爬完再说，还有12公里。来了 ，Brighton Climb Challenge 2.0， 山顶距离现在还有6公里，爬升250公尺，目前海拔4420，再加上这240的话，4650有了。又要破纪录了！加油！看到不到得了八塘，加油！谢谢。现在时间下午5点15分，海拔4660，海子山到了。这一次蛮进入状态的，可以撑个1.5公里水平距离才休息。来到了这个海拔，果然满地都是雪，全部都是雪，太单调了，全部都是草地。昨天看过了，像这样子一半一半，刚刚好。看一下，等一下飞空拍机的时候，阳光可不可以赏点脸，来一点光影的变化。
现在我们抵达姐妹湖，时间应该也将近6点了。还好我刚抓着一个云雾少的时机，飞了一下空拍机。后面大家所看到的就是姐妹湖。接下来我们距离巴塘还有80公里，全部都是下坡，应该会比较轻松。但是有一个小问题，我现在在地板上一直在找一个小小的转接环，就是大家现在看到这个黑色的转接环啊，没有这个转接环的话，它扣在这个货架上，它会摇摇晃晃的，但不是什么大问题，我可以用电火布把它缠厚一点。那其实结果是一样的，都下溜了这么多，我也懒得回去找了，找不到就算了。哇，这应该是我看过最扯的。之前在北海道三国卡有看过类似的，但没有像这些这么扯，是有可能结冰的哦。哦，终于过了冰雪路段。大家看到刚刚影片全部都是第一人称视角，就是因为我不敢把手腾出来拿相机，太危险了。还好刚那一阵暴风雨是才刚下，所以比较不会有暗冰的问题。再加上我在北海道的经验，我大概知道什么地方、什么颜色的呈现可能是暗冰，但即便如此，我还是得控制转弯的曲率。其实我现在是想要把雨衣跟防寒手套全部拿出来用。这个天气绝对需要，而且是连续下坡80公里。但是现在弹力绳固定好了，我就懒得去拆了。各有优缺啦，比较好控车，但是东西也比较难去拿到。看到现在眼前的景色，我是很想停下来拍几张照，让我今天网次比较好打。但我现在满脑子想的就是赶快安全的下坡，不要拖到天黑。时间6点半，距离天黑只剩下1个半小时。虽然路况还不错，下坡时速都可以到50，但有时候还是有像这种路况需要留意放慢速度的。现在海拔也还在3900，我要溜到2500啊！下降到海拔3600的德达，也要谢谢刚刚那个大车开得很慢，然后满满都是废气。我也不想跟他进这个德达隧道，所以就出来，发现原来镜头脏了好一阵子了。但刚刚那个情况，我也不可能停下来擦啦。经安全无虞的情况下，那拍摄镜头也要稍微顾一下。刚刚的下坡我学到蛮多观念的，大家猜猜看，在下雪下坡的时候要不要戴墨镜？以我这次案例来看的话，是要戴墨镜的。刚刚在下雪下坡的时候，我直接直视前方的时候，哇！一片白茫茫看不到，反而戴墨镜是看得到的。但是现在要进这一种长隧道，理论上墨镜片就要拔下来了，不然进去会一片黑。有了这样一次的经历之后，好过瘾，好爽。但是安全最重要啊，安全第一。那我们就继续下坡，下60公里，希望可以赶在日落前抵达巴塘咯。出发了 ，Go Go！ 事前我没有想过这一段下坡路会这么精彩，海拔由高到低分别是姐妹湖的高原古冰川地形，下降一点到了德达的水泥厂大型工程现场，之后再下坡就会到错浦沟景区，汇集了森林河流、峡谷瀑布、温泉湖泊以及人文寺庙景观。单车旅行的优点就是你在骑车的过程中成就感满满，但在时间有限的情况下，支线难以深入探索就是最大的缺点。其实最根本的原因就是好累哦，懒得骑。稻城亚丁、错浦沟这几个景点就比较可惜了。其实，在刚刚那边住宿也不错该有的都有，还有好多我想要吃的东西。我现在肚子超级饿的，要不是因为现在下坡，早就停下来吃干粮了。不过也暖和多了啊，现在海拔只剩下3349，还比50还高。还好今天状态不错，在还有日光的时候拍到这一段下坡的风景。看了一下地图，好像有一大堆的隧道群，哇，太震撼，太漂亮了。
自驾也好，骑行也好，怪不得这里会被叫做此生必驾318。明明已经饿到好想吃东西，可是看到饭店都不想停。就是为了要把这个画面在有日光的时候好好的呈现给大家看。晚上要不要吃个小火锅、热汤面来犒赏一下自己呢？当然讲这个好像也还早，现在海拔还有3185，还要下降到2500。哇，这个隧道到底几公里啊？感觉出来光线都不一样了，至少5公里以上喽。别忘了，现在海拔高度还在3100公尺，还是可以看到这些壮丽的景色。哇，整个颠覆了我的地理知识概念。从刚的世外桃源到现在标准山区的景色，感觉海拔反而颠倒了。经过了水泥厂、景区峡谷河流之后，海拔继续下降，竟然又回到了高山道路视野广阔的形态，让我有一种顺序颠倒的错综复杂感。台湾的地形大原则非常单纯，中央山脉，东西两侧低平，可以当成线性看待，距离跨度也不大，公路行经的范围内几乎没什么例外。但是来到了川西地带，就要用面的形式来看待了，景观地形也就变得千变万化。8点钟，还有25公里，还有一点日光，把握，赶快赶快！再进8堂前的市区了，再骑5公里就真的进到市中心。刚刚看到那一家非常豪华的酒店，你猜多少？人民币118块。但是这一条 G318骑了第7天，我也知道这些城市最美丽的正是它晚上的时候，所以我们就慢悠悠的骑5公里，骑到城区去住一间60块人民币的饭店咯。巴塘的人口大约5万，海拔2600，可能是因为晚上灯火通明的缘故，感觉比昨天人口大约7万人的礼堂还要繁华。巴塘是川藏大道的咽喉，有着高原江南之称，距离西藏的界限只剩下明天要骑的一条金沙江。我觉得来到 G318的大城镇都应该晚上出来走走看看。也许是经历了一整天的空旷大草原，骑车身体疲累之后，终于看到灯火通明的景象，单车店、超市小摊贩、火锅店、烧烤店，这种雀跃的达成感是不言而喻的。一个人，一个人，你看住哪里，住这里可以不？好，这边选，喜欢吃什么拿什么。谢谢。都吃了好几串了，才想起来还没有录影。我也不知道拿什么，反正看起来好吃的就吃。荤菜2块，素菜1块，这样换算台币1串10块，每一个都是1块状的，很扎实，吃起来真的是肉感，然后爆汁。可是我额头有点晒伤，没有办法太靠近火炉，再配点青菜，营养又均衡，对不对？给雷哥一罐汽水。好啦，现在吃完啦，等一下我们就请老板来算钱，看一下最后价格多少。我也不知道怎么分荤菜还是素菜，我看叉子长得好像也都一样啊。吃完时间也才9点半，9点10分一进来，锅子就已经热好了，所以20分钟你就可以全部吃饱，吃得很过瘾，又方便。哇，准备结账喽！你要准备到哪里去？往拉萨。好，谢谢，好，慢走啊，好。好，现在在后面吃完串烧，最后结账结果是67块，直接乘以5倍的话，那也才台币300块而已。哇，吃的真的好爽！现在海拔2500公尺的地方，其实超级热的，毕竟我前面2天已经在海拔4000公尺的高山上面拼命的奋战，这一次努力撑到8堂，果然值回票价。其实我刚刚在上面的小村庄，我就想休息了，那边也有住宿的，锅子全部暖好了，然后你直接去拿菜，你就可以马上吃，20分钟搞定。有蔬菜、有肉、有馒头，想拿什么自己拿，还有饮料。哦，对于旅行者来说真的是太爽了。有多少平次啊？这个1万而已，台湾人。啊，台湾的啊，台湾的。我帮我们打一下吧。好啊，感谢你的流量啊。我不抽烟。一路顺风啊。好，谢谢。总觉得今天发生的事情实在是太多了。从早上出发，调整了这个最重要的行李配置，解决了逆风的问题之后，让我有充裕的时间可以爬上海子山，海拔4685，这已经算是我目前为止爬升的全新纪录。还来不及感慨，马上就是遇到姐妹湖的下坡暴风雪，之后就是壮丽的整个山川峡谷的景色。在终点迎接我们的就是这个繁华的礼堂，串吃到饱。时间也不早了，我们再去饭店好好的休息。今天也
真的是够累够呛。慢走啊，好，大哥谢谢一，路顺风啊。谢谢。嗯。最后再缓下坡溜个1.8公里，抵达我们的住宿点。其实哪边都能住啦。我觉得 G318上面的大城市真的要晚上进来，康定也好，巴塘也好，就是这么的缤纷璀璨漂亮。实际到现场看过，你才知道现场是长什么样子。虽然我在骑车很忙，没有办法介绍文化历史，但我回去会查资料，用旁白去做补充。我自己也知道讲太多骑车的东西了啊，但没办法，在这一条 G318国道上，光是顾好自己骑车就已经用掉我所有的心力了。卫浴没有吗？我查的时候是有啊。管它了，不重要。60块人民币，大家觉得如何？这个海拔也不需要暖气了啦。好，现在时间10点半，原本想去逛超市，算了，今天就好好的剪影片，还有打网志。从这个高原江南之称的巴塘，接下来明天跨越金沙江，就真的要进入西藏的界限了。也就是说，台湾的观众朋友们看到这个第7集的影片的时候，前面几集所看到的风景、单车高难度的挑战路线，这些都是你们可以去挑战的。但是在巴塘之后就不能继续走318，要转往其他路线。当然，因为我用香港证件的原因，所以我可以继续走318。明天我们要从这个海拔2500的巴塘前往芒康，中间又要爬一座山，爬山海拔大约1600，又要把今天下的再还回来。直到现在洗完澡坐在这边休息，我心情都还没有好好的消化。最后努力骑完了170公里，抵达了巴塘。单车店有火锅，有烧烤店，什么都有，算是今天最好的慰藉，最好的犒赏了。虽然今天剪完短影片打完网志之后，时间又会弄到很晚，但是我已经忍不住要实时现场跟观众们分享我今天所看到的风景景色的一些片段。正式的影片当然是要回去才能剪啊，但是我就是想要在现场第一时间分享给大家，所以我今天晚上还是会努力剪片的。明明是里程最长的一天，但是下坡看到错不沟的景致，精神整个就来了。好啦，那我们今天 G318 川藏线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我一直在跟观众强调的就是踏出第一步的重要性。事前我们都会担忧东担忧西，有在看我 Strava 的人都知道，我从北海道回来之后几乎没练车，出发之前脚阿基里斯腱也没好，练车也只练一个西进五岭，但是我还是选择出发了。结果反而阿基里斯腱前面1-2天有问题，结果越骑状态越好。从今天的早上头还在痛，结果没想到骑车才是最好的复健。在这个第7天，总算是我觉得把高原的状态给调整的差不多了。事前查好资料，做好准备，我相信现场也会遇到很多困难，但是我相信你一定都有办法解决。搭车也好，折返也好，靠着意志力努力撑下去也好，而这些美景、骑车的经验以及在地的文化历史，这些知识都会成为你最美好的经验与回忆。我是雷哥，那我们这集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希望大家会喜欢。如果喜欢的话，麻烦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或者加入会员。还请各位期待下集，明天真的要进入西藏的影片咯。我是雷哥，我们下集影片再见，拜拜。